美国的全球鹰呢，算是他们的秘密武器。这个全球鹰听说可以无人侦察之外呢，它还可以帮忙调整可能飞机上面打出去飞弹的这个方向哦。现在是不是因此北约国家出了很多的钱？据说明年年初的时候，全球鹰要正式的进入在北约国家里面。对，北约其实也哈跟美国买了五架的全球鹰，五台啊。对，五架哦，因为全球鹰啊，它这个飞机的好处，实在说真的好处多多啊，它可以在空中长时间的滞留，飞很久。对，飞上去之后20几个小时，甚至可能飞到30个小时都有可能的。对，因为它这个飞机啊，是目前这种所谓的无人的侦察机里面飞时哈最久，而且呢，侦检的那种侦测的这种设备啊，可以说最好的一种。难怪美国都不轻易卖别人。哎，对，那你看它这个飞机，它美国出售的只能够出售给它这些重要盟国，那因为 NATO 那个北约。北约是美国最重要的这个海外的那个防务伙伴嘛，而且美国也是北约的一个重要的领导国家，所以你看这个是啊，全球鹰它整个制造的过程，你看它这个机身制造的时候呢，它其实也跟一般的这个传统机那个机身啊是一样，大部分是采用铝合金，但是你看它飞机啊，这个时候是把整个飞机掉到哪里呢？掉到主翼上面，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个时候全球鹰的这个外形啊，跟美国的这个全球鹰很接近，它是用美国的那个全球鹰的 Block 40啊去改的，然后上面呢有一些啊北约所需要装置的一些特别的设备，它有装置，然后这边工人你看正在为那个飞机的尾巴啊做那个组装跟检查，他把底下这些盖板啊，通通一那个外壳啊，通通慢慢装上去，铝合金很轻，对，然后它的那个主翼，就是你可以看到那个最长的，刚刚那个机身吊上去的那个主翼啊，它是用复合，很多的地方是用复合材料，那全球鹰你看它这个头啊，大一颗头里面什么是一个卫星通讯天线，等于说它那个控制的那个控制站啊，它通常两个人一组，那个在那个控制站里面，它操控飞机的这个起降，然后呢，全球鹰上面你看它飞机前面有一个光电摄影系统，那个光电摄影系统呢，它其实还可以就是就像我们在做那个电视啊或什么那种照相摄影，它可以 zoom in zoom out， 也就是它把它拉近或缩远，也就是它可以看大的范围，看小的，对对对，看很清楚。然后呢，你看这个就是它的那个卫星通讯天线，因为它借由这个卫星通讯天线，而且是宽频的哦，它可以随时啊，把它飞机上所侦获的这种无线电的这些情各种的这个情资啊，转换成讯号以后，上链给那个卫星，然后再借由卫星啊上链到地球另一端的这个控制中心。那另外它底下其实也有这个通讯天线等等。那这个地方呈现什么？其实是全球鹰它很厉害的一个地方，就是它有一个就是说SAR， 也就是合成孔径雷达。这合成孔径雷达干嘛？你看它其实看到一个山，我们通常在那个看到这个山的这个形状啊，这个用雷达看上去啊，又特别是一般的雷达扫到底下的时候是扫不出个所以然。但是你看它。它透过像合成孔径雷达，像 3D 是不是？是的，它这样飞来飞去，飞来飞去，这样慢慢绕，对不对？它可以把这个地区域啊，整个地形啊，通通都画出来。哇！而且厉害是厉害到什么地方，你知道吗？这种测试那个这种啊，就是那个合成孔径雷达，我们人看下去可能看到底下都是一片树啊或什么的，但是它这个合成孔径雷达这个光啊，那个电波一扫下去哦，它看到。树不只是树，甚至树底下的车辆啦、穿透的能力、人员啊等等，因为它这个飞机啊，它在一个白天啊，大概就可以对10万平方公里大小的地方进行监测。你看，而且它这样测绘的过程中啊，它地貌上面有些什么特别的一些金属啊或什么东西，它的解析度高达1米8，也就是在1.8公尺的这种物体啊，它都可以做非常精准的一个测绘跟描绘，所以你可以看它的这个监视能力很强。那北约搞了这个全球鹰以后，对不对？因为北约它这次啊，它所购买全球鹰，它是在一个什么叫做联合地面监控计划，或者说联合地面监测计划。监控这个计划呢，最主要是什么？当然是要监控北约，因为它范围像现在相当的大。你说你看从。那个它的这个西边从法国这个地方开始到东边，现在到了波兰、罗马尼亚，甚至呢会不会未来推进到那个乌克兰都不晓得。那你看南边有意大利、西西里、希腊、土耳其，到北边呢，对不对？也有大概到了那个挪威啊等等最北边。所以对于那个美国那个对于整个北约来讲，那个 RQ4 也就是这个全球之鹰啊、哦。到了北约这个任那个以后，他最主要任务其实就是要担任啊北约整个这样整个大范围的一个那个监测，要防止俄罗斯。第一当然俄罗斯绝对是一个啦，因为你看他飞在空中，我不可能说我今天照了这个边界的这个线，我只监测到这个线为止。当然其实监那个国境后方啊，对不对？远方里面这些什么各种的地面上这种军事活动，他通通可以也互相监视一下，基地他可以看得清，俄罗斯什么都来、啊，对他可以看得清清楚楚。另外啊，其实我们知道，如果现在啊整个那个欧洲来讲，因为他特别是对这些南。
南欧啊或什么，它其实基本上来讲是边界开放嘛。但是它边界开放管制的过程中，如果有人从一些啊那些比较偷渡，偷渡，或者是要从一些你看不到的角度啊，那个偷运武器进来等等，你说像 RQ4，这可以在空中，我们刚刚讲到它的侦测范围又大。然后它的那个合成孔径雷达的解析度啊，又非常的精密，所以它在空中啊，如果有人啊要借由一些看不到的或是一些偏僻的边界啊，想要偷运一些东西进入欧洲的话，你有了全球之鹰，至少就可以把这个可能性啊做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解决。听你讲全球鹰这么厉害，难道其他比如国家没有想追赶吗？啊，有没有哪个国家有能力追赶得上？目前来讲，其实啊，现在无人机的这种开发啊，全世界来讲，的确是以美国可以说是算是翘楚了，因为你可以看全球鹰它做了这么大一天，对不对？而且它的第一那个航时非常的长，然后第二它的控制系统啊，全球鹰来说基本上来说是相当稳定。中国应该很想。大陆它当然一定也是很，它在这方面其实大陆也是在急起直追哦。在追。我们之前跟各位那个观众介绍过几次大陆的这个无人机，不过整体来说，大陆的那个无人机啊，在体积哈，还有就是说它的整个效能来讲，目前还是在追赶全球鹰的这个过程中。还差很多。那当然，现在也有一些媒体说，那大陆会不会仿效像伊朗？因为伊朗曾经啊非常成功的骗了一架美国的这个 RQ-170 的这个侦察机，我们看到洛马公司生产一个三角翼，其实跟 B2 长得很像的一个那个无人侦察机，他把它骗了，从巴基斯坦骗到让他去降落到伊朗的这个境内，然后不过伊朗那时候降落的时候，他故意把飞机底下遮起来，为什么呢？因为那个飞机他当时降落的时候，他呢其实是用无线电波去复制了一个巴基斯坦的机场，然后骗过了 RQ-170 的那个中央处理系统，让那架 RQ-170 以为底下那个伊朗的机场就是巴基斯坦的机场，但是因为高度不一样，所以他下去的时候整个飞机就贴在地上就下去了。那你说中国大陆啊，未来有没有可能去做这样的事情，就是去设法透过无线电就是盖台的这个方式，等于说也透过这种电子战的技巧去骗美国的全球鹰。我个人相信以中国大陆来说，如果今天这个飞机飞到了它的这个领空或领海进行这种过分的这种抵抗侦察的话，大陆其实一定会有所动作了。但是全球鹰它这个飞机本身来说，由于它上面的这些具备的这些监控的这些设备，我们刚刚讲到，不管是那个可见光或者说是红外线，或者是像那个合成孔径雷达，它的距离其实都相当的长。例如像你看，它如果要监测像什么阿拉斯那么像监控到洛杉矶的这个地区它其实在内陆好几个州之外，它就可以做一个长距离的这个监测。所以就是说，它以目前那个美军如果真的要运用全球鹰来对中国大陆东南沿海进行监测的话，它其实可以离到它的这个中国大陆的那个海岸线外很远这个地方。所以在这个时候，你中国大陆它如果要试图去干扰它的这个通信的话，第一，你也要能够非常精准的掌握到它的这个卫星通讯的这个频道以及卫星通讯的这一段，因为其实如果说它今天能够飞到那么远，然后它对这个太空中的一个卫星一个固定的一个通讯的话，你其实如果说你距离很远遥远的话，你要能够把它捕捉到，这个难度就会增加了。不过当然你说对于大陆来讲，对于全球鹰有没有渴望能够了解，或甚至于就是说，甚至于像伊朗这样把它弄一架下来，我个人觉得这个可能性当然绝对是有的了。但是目前以现在的这个难度来说的话，美国对于全球鹰的保护也可以说相当高，因为我们刚刚讲到，其实你要能不能够成功的盖人家的台，很大一点一个重要的因素就是距离。如果说今天我离了你远远的，也就是说，而我控制全球鹰的电波的这个瓦数跟它的强度，强过于你要想要骗过它的这个电波，那这个来讲，这个时候来讲，这个难度就会比较高一点啦。这个时候距离就是关键。